我们看一下现在这个大热天啊，外面的话40度高温，空调已经打开一段时间，还是一个全负荷的工作，1592瓦，这是空调的功率。好，我们看一下这个耗电啊，除去太阳能是500多瓦，相当于现在太阳能的话有1000瓦的这样一个充电功率。虽然显示是31度啊，但是在这个风口吹到的地方还是很凉快的。我们看一下这个拓展出去之后的尺寸啊，很宽敞，但是收起来的时候啊，23块的话没有那么宽，人是要斜着过去的啊。我们这块的话收起来还是能够正常的走动。好，这个就是我们收起来之后的过道的宽度啊，一个人的话就是正常的走路还是能够通过的啊。进卫生间啊，我们去在服务区的时候啊，进卫生间啊就非常方便。一个小知识啊，如果说短时间出去的话，空调就开着，其实更加省电。如果说关了马上又开的话，其实还是费电的。房车上的一些小配件啊，大家可能注意不到，我们在25块、24块的话都已经做了这样一个调整啊，是专门开模做的。等会还要回来啊，这个车钥匙就不带了，我们等会通过密码锁给它开启。已经关掉了，来的话我们打开，很方便。现在我们的空调还是开着的，我们看一下这个散热壳，空调的那个分壳，现在这种铝合金的这样一个机加工啊，还是非常美观，散热效果也很好。出去1个多小时了，我们看一下，现在太阳能跟那个空调比较一下，耗电怎么样啊？里面挺凉快的。我们看一下有多少电。好，还有95%，刚才是96，也就是说我们的太阳能跟空调的耗电啊，基本上持平了。如果说再等一会啊，可能的话还会有充电啊这样一个效果。现在的话，车内的温度是23.4度，非常凉快。一个房车在夏天里面啊，我们要如果说做到这样一个节能的话，车顶的保温啊，箱体的保温，我们整车的话是用一个热锻桥的这样一个工艺，所以说的话比以前的话，它这个整个保温效果啊会更好。还有包括空调的这样一个效率啊，30电机的空调1.5匹。还有包括我们逆变器用的都是这种低功耗的，不到10瓦的这样一个字号。还有包括我们车顶1500瓦的太阳能也是非常关键的，好的时候能发到1200瓦、1300瓦左右，基本上的话能够抵消空调的这样一个消耗的功率。ACC 巡航啊，解放您的双脚，行车更加安全，也更加轻松。自动减速。换个车道又提速了。长途驾驶还是非常好用的。下午我们跑到我们台州路桥的一个房车改装点，如果大家在台州地区啊，也可以到这里做改装。行流。从路桥回来了，回山门。这一路上的话，这个行车充电一直没有打开，因为这个太阳能的话完全够用了。我们中午休息的时候都是打开这个空调的，包括里面的用电。所以说的话，一个好的太阳能系统还是非常重要的。这样子的话，就解决了很多用电焦虑的问题。